马踏飞燕是哪个朝代？铜奔马又名马踏飞燕、马超龙雀等，为东汉青铜器，于1969年10月出土于甘肃省武威市雷台汉墓，现藏于甘肃省博物馆，为甘肃省博物馆镇馆之宝。铜奔马身高 34.5 厘米，身长45厘米，宽13厘米，重 7.15 千克。一匹躯体庞大的马踏在一只正疾驰的龙雀背上，表现了骏马凌空飞腾、奔跑急速的雄姿。马是汉代社会的重要交通工具，军事装备和农业生产蓄力。据史料记载，汉武帝曾三次派人到西域求乌孙马，可见马在汉代的地位。而铜奔马是在汉代社会上马习俗的影响下产生的具有重要价值的青铜工艺品。另外，铜奔马先后到法国、英国、罗马尼亚、墨西哥、加拿大等12个国家巡回展出，观众达500多万人次。